近日，馬林縣官員發佈咗8日咳疫情警告，特別係 Tamalpais 高中最為嚴重。自去年12月中旬至今，馬林縣通報咗113起8日咳病例，大多數病例集中喺南馬林地區，其中超過65宗嚟自 Tamalpais 高中。該病毒通過空氣中嘅飛沫傳播，感染後症狀初期類似普通感冒，包括流鼻涕、打乞嗤同咳嗽等。目前馬林縣尚未有因8日咳而住院治療嘅病例，亦都冇嬰兒確診病例，但係該縣仍然喺度採取措施阻止病毒傳播，並建議民眾更新疫苗接種，保持良好生活習慣，並喺出現病症時居家休息。確診8日咳嘅患者應該喺咳嗽發作後21日內，或者服用抗生素5日內，避免外出。Tamalpais 聯合校區目前不強制要求戴口罩，但係建議有咳嗽或者感冒症狀嘅人佩戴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